这么早有没有猫啊？哎，有一只，喵喵，只有你在这里啊？这只傻猫来了。小猫，出来吃饭吧。好的，谢谢。很久没有吃过正餐了，就快忘了什么味道了。吃一块试试先。好吃，没问题，可以放心吃了。现在这么扫兴呢？没办法呀，这段时间很多同伴无缘无故的消失了，大家都很害怕，不知道发生什么。有长辈说可能是中毒了，所以我们都防不胜防，不知道怎么办才好，只有自己处处小心呢。真的是太为难你们了。那么你们就不要乱吃东西了。比如什么呢？比如老鼠啊，就不要乱吃，因为有可能老鼠吃了毒药有毒，你们咬了它就会中毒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还有呢？不是平常吃的东西也不要吃，我们给你们的食物一般都会有盒子装的，有异味的水和食物都不要吃。好的，我记住了，我带些肉回去藏起来。我还是不藏了，在这里吃算了。这个季节常下雨，容易变质。说的也是。你爸爸妈妈去哪里了？我也不知道啊，现在都是为了两餐而奔波，都顾不上了。我也长大了，可以自己照顾自己。我吃饱了，谢谢你的食物啊，再见。再见，保重啊。夹着雪花，把我的泪吹下。人在外想念你，亲爱的妈妈。脚步走遍天涯，没有一个家。冬天的风啊，夹着雪。